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要学编织。这堂课呢，我们来学习一款呼声很高的花样啊，阿尔巴尼亚曲线针。大家先来看一下这款花样，是这样的啊，立体感很强啊，弯弯曲曲的这样的。看着好像挺复杂的啊，其实呢一点也不难。好，花样呢所需要的起针数就是双数针啊，二的倍数就可以了。我示范呢以26针来示范。起完针之后，我们先制一行底针啊，底针行呢就是跟单螺纹的制法一模一样啊，一针正针，一针反针，循环去制，一针一反，一针一反，一针一反啊，就这样制一行。接着呢，我们来看花样的第一行啊，底针行制完之后就开始花样的第一行了。第一行啊，我们第一针呢直接就可以挑了啊，不用制了。接着呢，我们两针一组循环去制，首先我们把线啊绕上来，反针我们反挑啊，不织。接着呢，正针我们直接啊，这个线不用绕下去，直接这样织正针。重复这个组合，线上反挑反针，直接织正针。线上反挑反针，直接织正针，啊，就这样循环去织。最后一针呢，我们织反针。接着我们来看第二行，第一针呢还是挑。接着我们啊，其实也是两针一个组合啊，只是我们加了针变成三针一个组合了。我们反针呢，织一针反针。这两针呢，我们织右上二并一。我们看啊，这个线是连在前面的，所以这个是前面这一针，我们就是加针这一针，我们给它正挑出来。第二针呢，我们直接织一针正针，然后将加针这一针给拨收了。重复这个组合。一针反针，正针右上二并一啊，正挑加针的这一针，第二针正针呢，我们织正针，再拨收。我再重复一组，反针，正挑，织正针，拨收啊，以此类推，最后一针呢还是反针。接着我们来看第三行，第三行我们第一针正挑，接着呢我们。将这个线绕一圈，先上来，再下去，再上来啊，这样绕一圈，然后反挑这一针反针不织，再把线绕下去，将正针呢，我们还是织正针。好，就重复这个组合，绕一圈，挑反针，把线绕下去织正针，绕一圈挑反针，把线绕下去织正针啊，以此类推。好，这一行呢。直到最后，这最后一针呢也是织反针。接着来看第四行，第一针挑，然后重复去织的部分。反针呢，我们织反针。这两针我们织正针左上二并一啊，直接这样插两针，并针。重复，一反，左二并一。一反，左二并一，啊，以此类推。好，最后一针呢也是反针。后面呢我们就始终重复一到四行循环去织就可以了啊。其实织法很简单，这个花样啊，很好看。好了，那今天课程呢到此结束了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